7个小时，7个小时对我来说已经是一个很不错的睡眠数字了，所以我今天，我已经连续4个周末已经是完全没有出门，或者是就是 only make minimum effort to get out of my place。原因呢，我要来解释一下。第一，当然是因为我就是你知道懒嘛。这个呢，是因为最近香港天气实在是太差了，差到什么程度呢？因为这几天那个突然的暴雨，我觉得是那种就是你走在路上突然下雨的话，你被雨打到会痛的那种程度，我是有点夸张了。然后就这么刚好，就是今天天气有稍微放晴了一点，所以我想要去西贡走一下。西贡对我来说是有一种不堪回首的感觉，是一个 dark history。为什么呢？如果你追踪我，就是比较就好几年的话，你就知道我之前有一次去滑那个独木舟的时候，我的那个防晒没有做好，就是我导致脚有一个非常严重的晒痕，我可以放这个照片给大家看。那次就是整个大晒伤，然后那个晒痕应该花了我在1年半左右的时间才完全消掉，所以就是我现在想要西贡会有种就是天哪。其实无论是春夏秋冬都一样，防晒真的很重要。跟大家介绍一个我自己的一个台湾的爱牌，就是尼静斯。这个系列的防晒都是海洋友善的，所以用它可以放心不会伤害到海底的生物们。这三款的用途有一点不一样，那像我自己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室内，然后偶尔会出去偶尔会需要去到户外，那我会比较常用这个粉红色的全天候亮眼 UV 的隔离乳，它可以当成是你妆前的润色打底。用的时候大家可以自己斟酌那个用量，但大概就是一个10元大小的分量。它的提亮效果真的很不错，而且用完之后不会泛白。Hello, what's up? 哎呀 ，Louis, Hi. I'm about to go out today. Where are you going today? I'm going to Saigon, nearby the ocean. I miss you.Okay, sorry for the interruption. 我尽量让那光平均一点。这边是有差的，这边是没有差的。光泽感跟提亮的效果是看得出来的。我自己的话是中性肌，然后冬天的时候偏干，就是它的控油效果是很不错。但如果你是肌底非常干的朋友，我会建议在之前的妆前保养可以加强一下保湿。有没有觉得整个人气色好了一些？刚把妆化好了。脸的部分解决了，那现在就会换到身体。那像我今天穿这样子，我叫什么？这叫什么袖？无袖的衣服的话，其实这一整块都是裸露在太阳底下的嘛。如果不是去一些高强度的，比如说水上活动什么的，那我就会用这款尼静斯的海洋友善水感全效防晒乳，它是脸跟身体都可以用的。然后它的质地，哇，有水感到吧？你看，也是非常好推开的。它里面的成分还有维他命 B5 跟维他命 E， 所以它可以延迟阳光对于皮肤老化的那个速度。那如果你是一个 super outdoor girl， 就是你会去很多那种什么船趴啦、海上的活动啦、运动啊等等，那你就可以考虑这款，它是海洋友善全天候极效抗氧防晒乳，名字很长，但听起来很厉害。大家看一下。它是这样子水感的质地，然后它在抹开来之后，它会形成一个防水抗汗又耐摩擦的一个抗氧保护膜。如果你今天的行程可能是需要碰到水的， you know which one to choose。 今天介绍这几款都是 SPF 50， 然后有4个星，它可以有效的阻挡 UVA 跟 UVB， 所以就等同可以预防晒黑或是晒伤的状况。如果大家有准备要去户外的话，可以考虑一下他们家的防晒，推荐给大家。哇，我好久没有出去玩了，现在有点兴奋。今天 OOTD 跟我平常去上班其实没有什么差别。今天也是逼近30度的天气，所以我穿了一件无袖，然后还有一个非常 flowy 的凉感。哦
好酸。有一件非常舒服的凉感长裤，这是 Morgan 的。哎，两件都是 Morgan 的。Oh my god， 我是大户哎。这是我最近最喜欢的香水。我现在到西贡了，然后我其实对这里基本上没有什么概念。我唯一来过一次就是上一次跟朋友这边来玩水上活动，但也已经是在三四年前了。上一次我是为了来华都木舟嘛，今天我想要 chill 一点，我就是到处走走看看，吃吃喝喝这样子。我不知道有没有跟你们说过，但是我是一个喜欢海多过山的人。虽然说我刚经过了一整条就是人潮汹涌的海鲜街，但是因为我个人不吃海鲜，所以就是比较没有办法感受到那个海鲜的那个快乐。像是一个小展览的感觉，然后这边呢是可以做一个 workshop， 但是我上个礼拜才刚做了一个 room spray， but here you can make your own room spray。Killing 说，哎，西贡有什么好玩的？他说逛小店，他就很 random 的在大街上面跟大家做开箱。哎，小歪我买了一个耳环，还有一个戒指，另外一对耳环是个金色配珍珠的，我觉得超级漂亮。还买 B candle， 我总共买了两个，一个是我自己，我到底要买多少蜡烛才甘心呢？第一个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 sandalwood， 然后这个是 Witty 跟我讲一个新的味道，叫做及时雨。然后我现在在外面也好几个小时了。补个防晒，出门在外补防晒很重要。我现在脸皮练就的非常的厚，我现在。I get so lonesome without you. Oh, like you wouldn't believe. Can hardly hold myself together without your arms around me.The days when we are apart. Pardon the way that I stare. There's nothing else to compare. The sight of you leaves me weak. There are no words left to speak. So if you feel like I feel, please let me know if it's real.完全没有任何技巧可言的晚餐，酱油蛋饭、紫菜，还有一个玉米汤。
竟敢安静。在我家呢是没有酒杯的，只有咖啡杯。Oh my god！ 就我这个周末呢，很认真的把我所有这应该有四五个月吧的那个 empties， 就是空瓶，把它收集起来，收集好，收集满，然后现在堆在旁边，那边有一大堆，就是我真的很努力、很努力的收集我所有用完的东西。因为我之前都一直拍 vlog， 然后我就在想，哎，我还有没有什么东西是可以分享更多我的观点的？来，先 cheers 一下，大家辛苦了，你们今天过得好吗？我过得还不错，我今天去西贡玩得很开心，然后我还剪了一支影片，然后我还做了一些工作，所以我今天觉得自己非常的有效率，是一个很棒的人。我真的是一个很棒的人。最后呢 ，shout out to New Jeans， 谢谢他们这一次找我合作。那因为 New Jeans 本身是我自己很喜欢的一个台湾的品牌，我之前有合作过这个超爆水面膜，我后来回台湾的时候自己也有在回购，因为我是真的非常喜欢。But anyway， 这是题外话，他们没有 sponsor 这个给我。这三款中间，我自己用最多的应该是这个隔离乳，因为我比较少去户外，所以其实这个对我来说已经很够。而且它擦上去之后，整个提亮效果跟不会泛白这件事情，我觉得很赞。水感跟抗氧可以感受到它是比较强效的防晒乳，看你需要防晒的目的、场合，还有就是你对质地的个人喜好。But in general, they're all pretty good. 好了，现在差不多，我想要敷个面膜，我就要去睡觉了。明天又是崭新的一天，以及崭新的一周。Happy Monday, everyone！ 我现在在看《浪漫医生金师傅三》，对我来说，就是我这几个礼拜的一个动力跟目标，因为我都会跟自己讲说 ，OK， 我把这个做完，我就可以 reward myself， 然后看一集或是两集。然后我现在终于剩到最后一集了，我还剩一个小时就看完了。但没办法，看剧就是这样子，它总会有一个结束的。但无论如何，它有出第三季，已经让我觉得非常感人了，因为它第一季跟第二季我都很喜欢。不知道会不会出第四季呢？我感觉他们有在留伏笔，不知道会不会出第四季。我要来 reward myself 了。Is this what it means to have growing pains? Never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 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pressure, babe, you don't know truth.